他因误入黑帮公司被老板关进屋子毒打，还曾因为蔑视政界大佬被两度封杀。新人出道必先扣他的门楣，老牌明星见到他也要退让三分。他就是金钟国，一个除了结婚什么都会的男人。金钟国1976年出生于韩国京畿道安养市，他的家境一般，有个大他2岁的哥哥，父母为了供他们读书负担很大，金钟国为了不让父母操心，乖乖地念到大学毕业。如果第一次看到金钟国，会发现他健壮的体格很有威慑力，但小时候的他体型却很瘦弱，其变强壮的契机起源于一次意外。金钟国因为从小喜欢跟伙伴打架摔跤，所以特别痴迷跆拳道。高一时因为练跆拳道不慎摔伤腿，导致骨骼发育出现问题，最后这些问题演变成他腰部脊椎侧弯，需要适当运动才能缓解疼痛。金钟国便每天坚持健身，最后练就了如今的一身健硕肌肉。1994年金钟国因为热爱音乐加入一家经纪公司，与金正男组成音乐组合，他在其中担任主唱，两人发行的第一张专辑便立刻火爆全韩，销量达50多万张。经纪公司看到他的潜在价值，于是无节制地给他们增加工作量，有时一天17张通告，时间排满，压得他们喘不过气。金钟国比较乐观，认为只要每天多吃点饭就能扛过来，但是公司接下来的一件事却让他恼火异常。金钟国的组合经过几年的打拼，挣下了大量人气，一场巨大的商演找上他们，因为商演观众包含大量各界名流，引起了经纪公司的高度关注，而这种关注演化成对下属的压榨，金钟国不得不接受大量彩排，结果在一场彩排中腰部扭伤，导致旧病复发，他向公司请假却遭到严词拒绝。出演那天，面对着台下无数政界名流，他选择假唱过关，下台时也没有鞠躬。这件事引起名流们的不满，他们对金钟国进行严厉谴责，而后电视台出手封杀金钟国及其组合。据说金钟国的老板为此大怒，将金钟国关在屋子里毒打数个小时。9个月后，金钟国解除禁令，但是在公司没待多久便选择单飞。金钟国的业务能力很强，发出的专辑销量连创新高，有些公司害怕他威胁到自己这边音乐人的发展，甚至找黑料来打压他。在这种风头正盛的时刻，金钟国本可以一蹴而就，将事业发展得更加壮大，但他偏偏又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。金钟国有一个名叫刘成俊的好友，为了逃避服役，选择加入美国国籍。韩国本身对于兵役制度看得很重，而对这种恶意欺骗式的逃兵役行为更加痛恨。刘成俊因此被全国抵制，无法再入国境。在媒体和民众间，刘成俊也是恶名昭著，而韩国艺人几乎无人想与之有任何关联，否则便会造成自身的污点。唯独金钟国例外。2005年，刘成俊与女友在美国结婚，金钟国听到后立刻前去参加二人婚礼，许多好友包括刘在石在内都对其拼命劝阻，但金钟国只听从自己的判断，最终出席了刘成俊的婚礼。刘在石不仅感叹这就是金钟国，因其我行我素的态度，很多有心人偷偷盯上了金钟国。2016年，金钟国在 SNS 上发了一张凸显身材的照片，顿时引起人们的声讨，质问他身体如此健康，为何要当公益勤务要员。而之前金钟国两个舞能打外，他还是歌手三冠王，综艺大赏奖拿了2次，与他的人脉资源也密不可分。他有好友如车太贤、刘在石、郑智勋等，还跟地社老板是好朋友。而如今金钟国在韩国的地位已经无可比拟，经典歌曲一大堆，如因为是男人、祝你幸福、曾经爱过等。他还经常提拔新人，避免他们惹到圈内的是是非非，因此许多刚出道的韩国艺人如果决定要混演艺圈，就必定会先跟金钟国打好关系。虽然金钟国事业获得丰收，但他的恋情却十分惨淡，与他有关的绯闻几乎都没有实锤，而其中大多数疑似的恋人关系都是节目效果导致的。如今金钟国将近40多岁却没有结婚，不免让人怀疑，莫非金钟国真的不招女人喜欢吗？